你知道难度最高的田径项目是什么吗？你知道无氧运动到了极致会出现什么状况吗？这是一项逼退博尔特让范尼凯特直接上硬我的项目，这就是无氧运动最极致的项目，田径400米大比拼。或许有人会说，跑个5000米或者1万米不是更难吗？确实，距离越短肯定是越容易，但是在这里我们还需要再弄清楚一个概念，什么是有氧运动，什么是无氧运动。如果你是慢吞吞的跑400米，那么400米确实不难，因为这个时候的400米属于有氧运动。如果你是剧烈全力的跑400米，那么这个时候的400米无疑是田径项目中最难的。判断一个田径项目是不是有氧，并不是看长度和距离，而是看运动的剧烈程度。为什么维持速度需要通过厌氧分解获得能量，克服巨大的生理不适和身体机能障碍？而主流的观点是，人的无氧呼吸能力一般在1分钟左右，而400米项目正好是有氧和无氧的临界点，所以极限的400米是田径项目中最难最累的。这也是为什么在2007年大阪田径世锦赛失利之后，米尔斯教练让博尔特训练一下400米，直接被博尔特拒绝的原因，也是范尼凯克跑完比赛直接买票上硬我的原因。最后我们来听听杨健老师关于400米项目最专业的点评。确实是代表人类极限，肯定有很多人有体验，如果您没有体验，您可以去尝试一下400米这种极限项目对您的挑战。无氧能力到极致的时候，身体的这种供能到了极限，乳酸堆积对选手们身体极限的挑战，这个是这个项目的精髓，你不跑是不会知道的。对。